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不管是夫妻还是情人，两个人走到了尽头，只有一种结局，那就是分开。很多东西可遇不可求，不属于你的何必拼了命去挽留。岁月漫长，人海茫茫，别回头，也别将就。你好好过，我慢慢走。往后余生，各自度春秋。舍秋天。